嗨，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 Ryan。续上一次2022年3代半 MyV H 版本的 launching 影片之后，今天要分享给大家这辆车呢，也是3代半的 MyV 啦，不过呢是 AV 版本的啦。到底这辆马币58千可以达成 L2 自动驾驶级别的3代半 AV 版本 MyV 呢，会和 S 版本还有 H 版本有什么不一样呢？今天视频就让我分享让你们知道啦。好了，废话不多讲，就让我们开始今天内容吧。Let's go。这个3代半 AV 版本的 MyV 呢，它的前脸外观基本上是和 S 版本还有 H 版本是没有什么差别啦。只不过这个 S 版本它的中网是采用了物理色的烤漆，加上它是没有 body kit 以及 daylight 的啦。而 MyV 的头灯呢，全系都是和 Ativa 一样采用了反射式设计的头灯。只不过呢，这个最高配版本的 Ativa 呢，它的头灯是有 Adaptive Driving Beam 的功能，而 MyV 的话呢，全系是只有 Auto High Beam 的功能。我个人觉得如果本多单独在为这个 AV 版本的 MyV 开发出和 Ativa 拥有相同功能的头灯，这个 AV 版本的 MyV 它的售价就可能不只是58千了啦。至于尾部设计，3个版本是没有什么差别啦，只不过呢 AV 版本才会给到 Reverse Camera， 而尾箱容量也是没有什么改变，然后一贯保留了从1代以来开始就有的椅背60分的倾倒。备胎的话，本多也没有孤寒也是给到你 Full Size 的 Alloy Rim。只不过它的区别在于就是 1.3 版本是给了14寸 ，1.5 的话呢是15寸。这种 Full Size Alloy Rim 的好处就是，当你爆胎的时候换了备胎，也不会有速度限制这点我个人觉得是蛮不错的啦。Nice。那天我拍完了 H 版本的 launching 影片之后，我回家想了一想，为什么本多这次没有把 MyV 的铝圈换上新设计的铝圈呢？结果我灵光一闪，想到一个可能性因为那些会买 MyV 的安迪安哥，基本上都不 care 你的铝圈到底是 new design 还是 old design， 因为他们只是要一辆车上下班或者是代步买菜罢了。而至于那些会改车年轻人呢，一拿到 MyV 首先呢会换一个17寸的铝圈，要不然就是那些 offset rim 所以本多应该是有考虑到这一点所以保留了原有的设计，把这个预算放在别的地方至于有没有其他的可能性，就看观众朋友可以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了OK， 好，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3代半 AV 版本它的后座乘坐体验会如何。首先配置来讲，前座的椅背有2个挂钩，可以让你挂钩比较并用的啦，这个是马来西亚人蛮喜欢使用的。再来中间这边是没有 armrest， 然后头靠的位置是可以移动的啦，是可以做上下移动的。再来3个版本它的椅子的材质也会有不一样S 版本和 H 版本它是采用了绒布材质。而 AV 版本的话，它的椅子是采用了皮革的材质，中间加上红色皮革，有透气孔设计啦。只不过这个皮革材质的话，可能就是属于那种比较普通的皮革材质它不是那种很高级的皮革材质。而至于乘坐感，前座的椅背已经调成了我的驾驶距离，然后可以看到有2个膝部距离，然后背部的包覆感基本上是没有啦，头部空间1个拳头3指的距离。以这样子一辆 B segment hatchback 车型有这样子的乘坐表现来讲的话，我个人觉得还算是蛮不错啦。只不过这个椅垫可能就略显短了一点这点的话可能就是它的一个小缺点好了，这个后座乘坐体验的介绍大概就到这里啦。然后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 AV 版本它前座内饰有什么不一样吧。我个人觉得一辆中低价位的车的内饰真的不用弄到很好看反而那个实用性才是最重要的。往往一些看起来非常精致好看的镀铬饰条呢，反而还会弄巧成拙，影响到驾驶者的安全。所以这次本多呢，把之前冷气出风口上面的镀铬饰条拿掉了，换成了雾银色的烤漆。而 AV 版本的话呢，还会用上红色烤漆的饰板，来增加一点它的运动化风格。听好了真的是一点而至于米德的话，S 版和 H 版本都是采用了白色的背光，左右双影指针，中间加上一个 LCD 米德显示。而 AV 版本的话，它的米德是采用了红色背光，中间一个 TFT 米德显示，里面你可以找到一些时钟的功能油耗表现等等，你都可以在上面找到这些显示。而至于 AV 版本，它的 steering 看起来是更加的圆满，因为右手边的话补齐了之前 H 版本所缺少的一些功能按键，比如 ACC 跟车车道维持辅助这些功能，所以整体看起来这个 AV 版本它的那个 steering 是更加的好看而S 版本它的内饰最大的区别在于就是呢，它的音响主机呢是给到一个非常简易的音响主机。再来就是呢，有些饰板它是采用了死黑色的烤漆，看起来就会比较有点廉价的感觉啦。但是以一辆40多千的车
真的是没有办法跑去要求了。而至于这个 AV 版本，它的前座的乘坐体验来讲，我个人觉得它的椅子是属于那种泡棉设定是属于那种很扎实的，比较硬性一点的。然后椅垫它的包覆感还好，只不过讲它的椅垫长度可能短了一点，而椅背的包覆感也算是还好罢了。不过这个椅子以这样子50多千的价位，还算是蛮不错做的啦。因为这辆车它最主打的还是在于它的安全辅助配置，就比如6颗的 airbag 啊，然后 ACC 跟车啊、车道维持辅助啊等等这些进阶式的安全功能。所以个人觉得，以一辆58千的车算是蛮值得啦。只不过呢，很多网友啊都反映说，都到了3代半还没有 armrest， 所以这点我个人觉得是蛮可惜的啦，因为它的对手都已经开始加入了 armrest。所以这点的话，就可能要等到看看下一次大改款之后会不会有更加的进步啊。今天这辆3代半的 myV3个版本的对比影片就到这里了，非常感谢 CR 他们的 Consumer Producer 借了我这辆车来拍摄 ，but 暂时性没办法试驾了，因为他们的试驾车还没有到，所以到时候等了这个试驾车到了之后，再来拍一部试驾体验来分享给大家啦。好了，今天这部影片就到这里了，觉得我视频不错的话呢，记得帮我按赞分享，当然了，也别忘了订阅频道，还有开启的小铃铛。在这里先预祝你好人一生平安啦！好了，我们下个星期的视频再见啦，拜拜。